Hello，欢迎学习爬虫课程。那么这节课的话，我们要跟大家讲的是那个操作表的元素啊。那么我们在讲解这个操作表的元素之前，我们首先的话先要跟大家补充一下啊，之前没有忘了跟大家讲到的一个知识点啊，就是之前我们使用某种方式去获取那个元素的时候，我们是不是直接在这个后面给它加个什么 by ID 啊，对不对？那么其实还有另外一种写法，还有另外一种写法，就是你在这地方直接可以使用这个 find element。然后的话，通过什么样的方式去获取？你可以通过这个 by 什么东西来写，对吧？好，这个地方我来跟大家演示一下哈。来到我们这个地方，来到这个 demo 三啊。比如说现在我想要去获取什么呢？我想要去获取这个通过这个 CSS 选择器获取，对吧？通过这个 CSS 选择器获取。那么这的话，我就可以什么呢？将这个 CSS 选择器这个东西拿掉，这个地方直接接这个 by 后面的全部把它给拿掉，直接 find elements 啊。然后后面给它加一个什么呢？给它加一个 by 啊，给它加个 by。那么这个 by 的话是在哪里呢？来导入一下啊，from 下这个什么 selenium 加那个点 webdriver 点 common 点那个什么呢？点那个 by import 是这个大写的 by 啊。然后的话把这地方写一个啊，就是 by 什么呢？by 点那个 css stack 的啊。这样的方式的话也是可以的，好吧？保存一下，然后我们右键再来执行一下啊。都错了啊，不可用的表达式啊，这个地方有些伪代码没有把它给及时删掉，没有关系啊。好，再来走一下啊，哎，这个地方是不是 Python 也输入进去的？对不对？说明我们这个地方也是可以的，对不对？就是刚刚那种写法哈。刚刚我们前面这种写法的话，它只不过是这种写法的一个正的简化啊，一个正的简化啊。当然还可以通过其他方式，比如说什么呢？比如说 by 那个 name 啊，by class name 啊，class name 对吧？然后 by 那个什么呢？by 那个叉 pass 对吧？sphth 啊，还有 by 那个 id 对不对？都有啊，都有啊。那么就是这种写法哈，其实是对这种写法的一个正的简化啊，一个正简化啊，原理都是一样的，好吧？原理都是一样的啊。比如说这个地方是 CS stack 对吧？就这样写啊。好，那么这个知识点补充完了以后，接下来再来讲一下我们本节课的一个重点哈，就是操作这个表的元素。那么表的元素的话，在我们的 HTML 代码当中，有哪些元素是属于表的元素呢？这个地方我们来跟大家写一下啊，来到 demo 4.py 这个地方我们来写啊，表的元素啊，常见的吧，常见的。第一个的话是 input 的标签，对吧？input 的标签的话，要看你的这个 type 是什么，要看你的这个 type 是什么。如果这个 type 它是等于这个什么呢？等于这个 text 的话，或者是等于这个什么呢？password 啊，或者等于这个什么呢？email 啊。那么这种的话就是属于那个文本框啊，就是那个文本框，或者是这个 number 啊，是属于那个文本框。那么如果是什么呢？比如说是等于这个 submit，如果这个 type 是等于这个submit 的话，submit 代表的是那个按钮啊，就是将这个 input 的，如果你更改，如果你将它的这个 type 设置为这个submit，那么在浏览器当中展示出来的，它就是一个按钮啊，它就是一个按钮，好吧？当然也还有一些其他类型，这里的话我们就不去介绍了啊。第一个的话是常见的是表的元素，是你那个 input 的标签啊。第二个的话就是那个什么呢，button 啊，button 就是那个按钮啊。第三个的话是什么呢？那个 checkbox 啊，checkbox 的话其实也是属于这个 input 的标签。只不过它的那个什么呢？这个地方我们分开来写吧。checkbox 啊，只不过它的这个 type 啊，input 它的 type 是等于这个什么呢？checkbox 啊，checkbox 啊。好，然后的话这个地方我们来这里补充一下啊。其实这个 button 也有是吧？还有是 input 是这个什么呢？这个 type 啊，是等于这个的对吧？是等于这个 submit 它也是一个按钮啊。然后还有什么呢？还有这个 stack 啊，stack。stack 的话代表的是那个选项框哈，就是下拉列表啊，下拉列表啊，基本上常用的就这些，好吧，常用的就是这些啊。待会的话我们都会在代码当中跟大家讲到，就是使用这个 selenium 去操作这些元素啊。好，来看啊，首先的话我们来看是第一个操作啊，就是操作那个输入框。操作输入框的话可以分为两种，对吧？第一种的话就是给这个输入框当中输入一些值，第二个的话就是什么呢？从这个输入框当中删入，把所有的信息把它给删除掉，对不对？那么我们这个地方来走一下啊，好，来到这个地方，来到这里啊，来把这个代码把它给，copy 一下啊，Ctrl C，然后我来到这里来啊，
比如说我们首先的话，先来获取那个输入框啊，那么就是 input tag 对吧？等于这个什么呢 ？private define element by 这个什么呢 ？by 这个 id 啊，这个 id 的话，我看一下啊，叫做什么来着？好像是叫做来，这个 id 叫做 kw 对吧 ？kw 啊。好 ，kw 获取到这个 input 的标签以后，接下来我们再给这个 input 的标签给它输入一些值 ，set keys 对吧？比如说输入一个 python 啊，好，这地方我们右键来运一下啊，好，这个 python 是不是输入进去的？对不对？那么接下来我们啊还有另外一个种，还有另外一个哈，就是可以调用这个 clear， 是可以清除这个输入框当中的那个文本信息，好吧？好，这个地方为了让大家能够看到啊，我首先的话将这个值把它给设置进去，设置进去完了以后，接下来我让这个程序沉睡五秒钟，沉睡几秒钟的时间，再把它给清除掉，好吧？这个地方我就来导入是那个 import 了啊，要导入是那个 time 啊 ，sleep 对吧？比如说让它睡三秒，睡完三秒钟的时间以后，再把这个东西把它给清掉啊，保存一下，然后再运行一下啊。哎，输入进了三秒钟时间过后啊，是不是被清掉了，对不对？好，那么这个的话就是清除啊，这个就是清除啊。好，然后的话第二个是那个什么呢？操作这个 checkbox 哈 ，checkbox 的话，我们这个地方来打开来给大家看一下哈，哪个地方有这个 checkbox？ 豆瓣这个里面有啊，豆瓣这个里面有。这个登录这个地方是不是有这个 checkbox 啊？这种东西啊，就是叫做checkbox 啊。就是比如说记住我和不是记住我，你要么就勾选，要么就是不勾选，对吧？那么这种东西啊，其实它的话，它底层也是使用的是这个 input 的标签来实现的啊，它也是 input 的标签，只不过它的那个什么呢 ，type 是等于这个 checkbox， 说的话它展示出来的这个形式就是这种样子啊，就是这种样子啊。然后的话，你这个 checkbox 哈、啊，这个 checkbox 你要去选中它和取消选中的话，其实他们的那个行为的话就是点击，对不对？所以的话，如果你要去选中一个 checkbox， 那么的话就是选中这个 checkbox， 然后的话再给它直接这个什么呢？直接这个点击的这个操作就可以了，好吧？好，那么我们这个地方我们就以这个豆瓣的为例来跟大家讲啊，口令叫 see free 问，这个地方我们来先口令叫 see free 问啊，这个地方。好，然后的话把我们的这个豆瓣拿过来啊，这里我们就要去获取这个 checkbox 这个东西的，对吧？这个 checkbox 它的那个 name 是等于 remember 啊，那么我们来写一下啊，通过这个 find element by name 对吧 ？by name 啊，这个 name 是等于这个什么呢 ？remember 啊。好了，然后的话我们这地方啊，把这个把它给删掉，好吧？这个地方叫做 remember btn 好吧？好，这个地方是把这个把它给删掉啊。那么就是 remember btn 点那个什么呢 click 啊，直接调这个 click， 它就会给你选中，它就可以给你选中啊。好，那么我们右键再来执行一下。好，看一下，这个记录啊是不是自己选中的？我并没有，不是我自己选的哈，不是我自己选的，他自己选中的，对不对？好，那么这个的话就是选中啊。然后的话还有是什么呢？还有是那个取消选中啊。取消选中的话其实也是那个 click 对吧，就是你选两次的话啊，就是点两次的话就是取消选中，对不对？好，那么这的话我们这个东西就不再去演示了，好吧？好，那么接下来再来讲一下第三个哈，第三个的话是这个 stack 的这个东西的话，它比较麻烦一点，因为 stack 的这个东西里面的话，我们来看给大家看一下哪种东西是 stack 哈，这地方来看豆瓣点心啊，来看一下这个网站啊，这个网站它这个底部的话就有这个 stack 啊，右键来检查看一下啊，检查，然后这个地方来看一下，对吧？这个地方是不是一个 stack 的标签啊？然后这个 stack 的标签下面的话有什么呢？有这种 option 啊，stack 的下面就只能装这种 option 啊， option 的话代表的是这个 stack 的标签的一些这样的选项啊，代表的是这个 stack 的标签的一些这样的选项啊。那么在这个 stack 的标签的话，你就可以选择每一项了，对不对？所以的话哈，我们这个stack 的标签的话，如果你要去操作这个 stack 的标签，它就比较麻烦一点啊，它就比较麻烦一点。怎么麻烦呢？你获取到这个标签以后啊，你还得通过这个什么呢？通过这个 stack 的 name 来给它包装一下，包装完了以后，你才能使用到它的那个对象再去操作啊。
好，那么这个地方的话，是有那个什么呢？有选中某一个某一项，对吧？比如说这地方，你可以去选中这一项，选中这一项，选中这一项，或者选中这一项，对吧？那么选中的话，选中的话，它有几种方式啊？第一种方式的话，是根据这个索引啊，就是根据你这个地标的它的索引，这个索引它是零，这个是一，这个是二，这个是三，对不对啊？根据这个索引，或者是什么呢？根据这个值来索引啊。比如说，你可以根据这个 value 这个东西来索引。比如说，我现在想去定位到这个956客户端这个页面，那么我可以根据这个 value 等于这个东西来获取，对不对？还可以根据什么呢？还可以根据这个可见的文本啊，可见的文本，可见的文本就是这个地方展示的这些文本。这些文本的话，它就是在这个里面的，对不对？就是在这个里面啊，就是这个可见的文本啊。然后还有是那个取消权重，就是取消所有的权重啊，叫做 deselect 啊，叫做 deselect， 好吧？就是基本上就是一些这样的操作。那么接下来我们来走一下啊，我们就以这个页面来跟大家讲解这个 select 这个操作，好吧？这个下面的话我们可以选一下啊，比如说我选择的是这个什么呢？选择的是这个956客户端，我点一下选中的话，它是不是就来到这个956这个网站啊？它就跳转到这个页面来了，对不对？然后的话，如果我选中的是什么呢？选中的是这个95约8啊，它就跳转到这个95约8这个 APP 的下载页面，对不对？然后的话，如果我跳转到什么呢？95秀，那么的话，它就来到95秀的这个页面来了，对不对？好，那么这的话就是在我们网页端有一个这样的东西有一个这样的东西啊。那么在我们的代码当中，我们也可以去实践，好吧？这个地方可能叫 C 部这份。好，来写一下啊。这个地方我们要改成这个什么呢？把这个网页来 copy 一下啊。好，然后的话我们要先选中这个 stack 的标签啊。这个 stack 的标签怎么选呢？来右键来查看一下啊。它是在这个form 里面的啊，或者是直接用这个来选就可以，通过这个类目来选就可以的，好吧？好，这样的话就可以选中了，就叫做 select stack btn 啊。好，然后我们把这个东西把它给删掉啊。这个东西的话，你获取到以后你还不行啊，你比如说你这地方要去调用这些源，要去调用这些方法哈，你必须要通过这个什么呢？通过这个 stack 这个东西来给它进行包装一下啊，来给它进行包装一下。那么我们来导入一下那个 stack 啊，这里边那个 web driver 点那个什么呢 ？support 点 UI 啊 ，import 一下这个 stack 啊，这个导入的东西比较长，对吧？好，那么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 stack 这个东西来操作啊。比如说我现在让它选中第一个，好吧 ，select stack 点 stack stack by index， 对吧？第一个啊，这样的话它就会什么呢？它就会跳转到哪里呢？它应该就会，因为我选择的是第一个嘛，第一个的话。第一个的话是不是这个？它应该是跳转的这个95约对吧？95约2啊，这个啊。那么呢，我们接下来走一下看一下，95约8这个啊。那么我们接下来走一下看一下会不会啊？我们右键再来执行一下啊。好，看啊，首先的话它是在东北对吧？有出错了是吧？啊，不是 Y 的话，是通过 index 是吧？index 啊。value 是它的那个值啊，不是，要通过 index 通过那个索引来啊。好，是不是跳转到95约2来了？它自己跳转的哈，不是我跳转的啊。好，这样的话就是选中的是第一个，好吧？好，那么接下来还可以通过那个什么呢？通过那个value 啊 ，select， 然后是 select by value 对吧？这样的话我们也来看一下啊，这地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检查一下啊。比如说我们让它跳转到哪个呢？让它跳转到第一个，好吧，就这个，让它的 value 是等于这个，对吧？可能加 C， 然后的话拿到这里面来啊。好，保存一下，来运行一下啊。好，那么它是不是跳转到95秀的这个页面来了？对啊，跳转到的就是第一个页面啊，跳转到的就是第一个页面啊，看是不是95秀啊，对吧？好，那么这个的话就是我们的那个。通过这个 value， 还可以通过这个什么呢？通过这个 visible text， 就是通过这个什么呢？可见这个文本啊。比如我们让它跳转到这个95秀客户端，对吧？可能叫 C， 然后的话拿到这里面来，可能叫 V， 保存一下，来运行一下啊。
哎，是不是也调整过来了？也可以调整过来啊。好，然后的话还可以是什么呢？取消所有的选中，对吧？取消所有的选中啊。好，那么这个取消所有的选中的话啊，我们这句话就不去演示了，好吧？就不去演示了啊。大家感兴趣可以自己去操作一下，好吧？自己去操作一下啊。然后接下来还有最后一个的话，就是这个按钮它的那个点击事件啊，按钮的点击事件。当然，按钮的话有很多操作，对吧？啊，不仅仅只是按钮哈，有那个单击，有那个双击，这是鼠标的操作哈。啊，这句话我们就讲一下这个按钮的那个点击事件，好吧？讲这个按钮的点击事件，我们就来讲一下这个什么呢？这个百度，对吧？比如说，我现在就用这个代码的方式去模拟啊，用这个百度去搜索这个东西，对吧？搜索这个东西，搜索这个东西，首先你要做的第一步就是将这个需要搜索的文字放在这个里面，接下来再去点击，对不对？那么接下来我们来走一下啊。我们来写一下啊，写一下这个代码啊。首先的话，我们先来获取这个，通过这个 ID 来获取到这个 input 的标签，对不对？by ID，然后的话，接下来拿到这个 i，拿到这个东西以后啊。Send keys，不是这个，不是 stack 啊，要把这个 stack 把它给删掉，输入个 Python 对吧？输入完了以后，接下来我要让它去搜索，那么我是不是应该去执行这个点击事件啊？那么我首先的话，是不是应该要拿到这个按钮才对，对不对？好，这个 ID 也是把它给拿到啊，ID 等于 SU 啊，好，那么这个 SU submit 那个 tag 啊，等这个 driver 点方的 element by 这个 ID 是等于 SU 对不对？好，那么接下来 submit tag 点那个什么呢？点那个 click 啊，click 的话就可以去点击这个东西，好吧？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右键再来执行一下啊，好，看一下这个等待它一下啊，好，那么这样的话我们的这个东西啊，稍微等一下啊，好，这样的话就来了啊，这样的话就来了，好，那么这样的话我们的这节课程啊就讲到这里吧，好吧？同学们在课程里面也多多去练习一下啊，好，这样的话课程感谢的讲到这边啊，感谢大家。